好，从这个坐在那里的姿势开始哈，然后呢，整个躯干呢略前倾，两手呢交替前按啊，然后呢这个肘呢跟膝盖那贴紧了，然后呢两肘对齐啊，这样放下来，然后呢就是说背要展开，胸口呢那尽量往下贴。然后呢，这两个左右的坐骨呢，也尽量的贴在床上啊，就是说屁股不要这样翘起来，就是说要，你还是要尽量的贴在床上，那这样贴着，哎，这样放一会儿，适应一会儿，然后呢再往前爬，手呢勾住这个床沿啊。然后呢，保持这个坐骨呢，还是要贴在床上，然后慢慢的呢，把这个胸口呢，尽量的贴到往床上贴，然后下巴呢，不要支在这里，稍微的悬空，有一点点悬空，然后胸口尽量压下去，下巴呢稍微的翘起来一点点，啊，这样呢保持个3分钟左右。然后呢，慢慢起来，慢慢起来，哎，回到这个坐姿啊，然后呢，两手按着膝盖啊，整个身体呢转过来，转过来之后呢，这个肚脐、胸口。这两个呢，慢慢的贴下去，整个背呢，不要这样弓在那里啊，这是坐的，那这样展开，啊，然后呢，肚脐和胸口呢，压下去，啊，膝盖呢把它按直了，然后呢，再两手呢。按着跟脚，那这个手指跟脚后跟差不多距离，然后呢，两肘呢贴在床上，胸口呢往下压，头呢稍微的抬起来一点，哎，就背不要弓，然后等慢慢适应以后呢，再手呢往前勾住床沿，让那个。胸口贴到这个膝盖上，这个脚尖呢要一直勾在那里，往回勾，贴到，哎，这样呢耗个一会儿，然后呢，哎，再起来，回到这个初始的坐姿。这边做好了以后呢，再左右互换，做另外一个方向。微信扫一扫屏幕上方的二维码，关注3D太极公众号，获取更多精彩视频。